咱做伙来思考一段经文。今日咱拢徛伫上帝圣殿内面，毋过今日咱拢食对上帝百姓的时阵，什么人会当互上帝来使用？什么人会当互上帝来使用？也是讲，什么款的人才是上帝要使用的人？今咱敢有讲我家己无愿意互上帝使用？今咱既然成做上帝的百姓了后，我相信咱每一个兄弟姊妹，咱拢愿意互上帝使用。毋过，今有当时咱的心茫茫了了，咱毋知讲上帝要安怎使用我嘛毋知要安怎来互上帝使用。毋过今日咱要对记即段圣经，要定期来学习即个广告伫。咱会当对圣经内面对旧约看到新约，咱会看见真济上帝所使用的人，因有无共的才情，因有无共的恩赐，因徛伫无共的时代，因也有无共的背景伫，因的身份嘛无共。毋过咧，上帝使用因的原则拢是共款，因为上帝面头前拢共款的特质，所以讲上帝使用因。今日咱要对圣经内面来学习，什么款的人会当互上帝使用？第一个就是讲，咱对今日圣经内面，咱看见第一个就是讲因拢真做上帝百姓。今日这以色列人，上帝将因对埃及带出来，因都无搁做法老王的奴仆，因就无搁做法老王的奴仆。以色列人因以前落伫埃及的时阵，摩西奉着上帝的命令，要将以色列人带出来。毋过埃及的法老王无愿意互因出来。毋过上帝行神迹了后啊，法老显化法老王了后，留我同意。毋过法老王讲恁会当出去，毋过恁的亲人、恁的财产、恁的物用，拢会留伫埃及，恁会当出去。会当去敬拜恁的上帝，毋过才会留落来。法老的意思是啥？法老的意思就是讲恁会当去，毋过恁犹原爱去法老王的官兵下面来服侍恁的上帝。恁咧服侍上帝会使，毋过恁爱去法老王的官兵下面来服侍恁的上帝。毋过摩西讲，法老安怎讲？摩西讲法老讲袂使，毋是安尼。阮爱离开3天的路程，阮所有的人，阮的亲人，阮的物用，阮的财物，拢爱出去，爱行3天路程，我面伫遐来敬拜阮的上帝。摩西意思是啥？讲阮要敬拜阮的上帝的时阵，阮无愿意伫法老王你的权下来敬拜阮的上帝。今日咱伫圣经内面，咱嘛看见讲伫即个以弗所书甲咱讲安尼，恁就无搁做外人甲旅客，恁是甲圣徒是同国，是上帝厝内面的人。今日咱爱先做上帝的儿女，咱才有办法成做上帝厝内面的人。一个人伊若咱成做上帝厝内面的人，伊才会当伫上帝的圣殿内面来服侍。这是一定的道理的。今日咱若无成做上帝的儿女，咱要哪有迄个机会，要哪有迄个资格伫上帝的圣殿内面来服侍？今日这以色列人，上帝将因带出来，就是要将因来将看做是家己的儿女，互因来服侍伊家己。今日咱无可能去外面随便找一个讲你是伫外面真有才情的人，你是教授，无要紧，安尼你来做阮的长老，安尼咧，敢袂使？伊毋是基督徒，伊敢若真有名声、真有财物、学问，伊当做咱的长老嘛？袂使，因为伊毋是上帝的百姓，伊毋是上帝儿女，伊就袂使。伊搁有较好的学问嘛无可能，因为伊毋是上帝的百姓。所以今日咱若要上帝来使用，第一个原则就是一定爱成做上帝的儿女。毋过咱今日坐伫遮，伫咱心情中内面，咱敢有承认讲我是上帝的儿女？如果你是已经承认讲你是上帝的儿女的时，你就爱愿意互上帝来使用你就爱愿意上帝来使用。上帝是为什么时阵要临到你？还是上帝为什么时阵要通过什么款的方式要临到咱？无一定。可能上帝会通过某一位长老来甲你讲你爱做什么款的服侍。毋过你将迄当作是上帝的声对咱讲，有安尼的体会。这是上帝要使用的人的一个第一个原则，就是伊要成做上帝的儿女，伊要先成做上帝儿女，伊才能成，伊就会当成做上帝厝内面的人，伊
伊食咧上帝厝内面的人，伊知咱是上帝的厝内面来服侍伊的上帝。第二，我这个是啥？伊来真做是分别罪行，伊来真做分别罪行。今日摩西将以色列百姓对埃及带出来，这就是一个分别的过程，将因对埃及的中间来分别出来。既然咱对这个世俗中间，对外面的社会，咱行入来教会，这就是一个分别罪行的过程。咱可能对外面、对厝内面、对咱厝边隔壁中间行出来，进入到教会中间，咱可能无啥物要，咱可能无真济想法，咱敢想讲，我就是来礼拜尔，我就是来礼拜。毋过咧，伫迄个过程的中间，伫迄个对你厝内面，对你厝边隔壁中间，你行出来，进入到教会，这就是一个分别罪行的过程。这就是一个分别罪行的过程。就是像摩西从以色列人对埃及带出来迄个过程同款。迄是一个分别罪行的过程。伫旧约内面，咱看见啥？上帝要用的物件，以及上帝要用的人，拢是分别罪行的人甲物件。就像讲嘛，旧约内面伫迄个圣殿内面要服侍，或者这是因一定爱洁净家己，而且因爱沟通过火甲油的锅碗，因才当来承受这个圣职。伊才能来承受这个圣职，才能称做祭司。伫圣殿内面遐物件，摆咧遐物件，遐器具，嘛是拢爱分别做成了后，才会当放伫摆咧伫圣殿中间。每是一个面盆，毋过这面盆若无经过分别做成的过程，这面盆袂当放入去圣殿。总伫过伫内面，你。所有物件，甲所有人，拢一定分别做成，才会当针对上帝的使用。咱看伊讲啊，当以色列人因要入去埃及的时阵，摩西叫以色列人，哎呀，用因的厝边隔壁，用埃及人啊，讨济济啊，摕济济啊，这金银财宝。所以咱看伊讲啊，当以色列人因伫即个旷野时阵，因要来祈求上帝，要爱因做迄个会幕的时阵。因就将这个所带出来这个物件来献伫摩西面前，献伫这个上帝面前，来就用这物件来祈求上帝所要使用会幕。这对埃及所抓出来物件，敢有分别做成？对埃及的物件是无帮，是毋是分别做成的？对埃及的物件应该是世俗的，是污的，是垃圾。毋过咧，通过以色列百姓因带出来了后，这个物件就真做啊。圣洁的物件，这物件就真做分别罪行的物件，所以这物件就让献伫上帝面头前，真做上帝的册用。既然咱嘛是同款，咱伫即个世间，咱伫遮食头路，咱的头家敢基督徒，毋是无一定是基督徒。咱头家伊敢有伫将伊每一个月啊，因初15日拜拜，咱敢有基督徒的头家初15日来啊，来感谢，来感恩礼拜，无一定，无一定。既然咱对每一个头家的身上，用咱的精神甲体力去探咱的经验，咱将这个经验献伫上帝面头前，就像以色列百姓对埃及将遐金银财宝带出来同款。这带出来过程就是一个分别做成的过程。咱从咱所谈的经验，奉献上帝的时阵，这就是一个分别做成的奉献。所以今日。上帝要使用的人是一个分别罪行，一个分别罪行的人，伊所做的工，也是分别罪行所发掘出来的过程。伊所奉献的金额是分别罪行，的金银财宝；伊所做的工是分别罪行所做出来的服侍。所以今日上帝要使用，上帝要使用的是啥物款？是一个会当互原理互上帝分别罪行。啊，毋过今日。咱对外面行入来的时阵，咱对外面行入来的时阵，咱敢有感觉家己是一个分别罪行啊？也是由原是原地我还是原来的我对外面行入来，我嘛是讲是原地我，安尼就无分别罪行。既然我对这行出去。无有啥物感觉，安尼你永远是你本地你，并无分别做事。既然咱礼拜
出去应该是无共款。今日咱咧介绍出去应该是无共款。对外面之外，讲对遮出去，应该是拢有无共款的名字，迄才是一个分别最善的过程。所以每一遍，咱伫遮个礼拜，拢是互上伫遮来领受上帝圣神洁净的一个过程伫。咱伫一礼拜第一天进入上帝圣殿，就是要伫遮领受上帝洁净咱的一个过程。伫过去的6天，咱有济污染，咱有济的重担，咱有济心灵的苦毒，甚至无好的情绪。毋过伫今日，咱对上帝洁净，咱会当伫遮来分别最善，将无好的通过今日礼拜完全洁净。安尼咧，上帝才要来做办法来使用咱。第三就是讲啦，今日上帝要使用的是一个啥物款？就是讲，伊愿意互主耶稣基督宝血来洁净。而且啊，圣经内面有甲咱讲，人若愿意洁净家己，脱离卑贱的代志的时，伊就会当真做贵重的器，真做圣洁来互主来采用，来准备一件各项的善事。这提摩太后书所讲。今日咱看见讲旧约的时阵，当以色列人因要离开埃及的时，因通过搬过节，搬过节的迄个过程，迄个羊羔的火挂伫因的门外门口的边啊，因通过迄个火，羊羔的火，因会当得到拯救，因的命会当得到保住。毋过来到新约，咱是通过主耶稣基督保护，咱得到洁净。今日旧约百姓，因通过羊羔的火得到洁净，因的命、因的性命会当得到保留。今日来到新约，咱是通过主耶稣基督保护，咱的性命才能得到保留。所以今日咱伫圣经内面咱看伊讲啊，今日一个人伊若愿意，互主耶稣基督保护来洁净伊的时，伊的言行、伊的举止，包括伊所讲的话、伊的心思意念，拢是清气。如果一个人，伊若是愿意互主耶稣基督保护来洁净的时阵，伊即个人绝对是清气，绝对是清气，毋是外表清气，伊内面嘛清气，伊所讲的嘛是清气。一个人敢有可能讲伊外表是讲我挂一个真大记12个，然后讲话真凊彩。见若讲耍笑，讲迄个无用的会耍笑，敢有可能？应该是袂啦，应该是袂啦。一个人，即个嘛甲咱讲，咱的心内所充满，伫咱嘴就讲出来。咱嘴所讲出来，就是咱心内所充满的迄个生命，迄个活命。今一个人的心思意念是一个啥物款的心思意念？伊嘴所讲的就是一个啥物款的话。这个人若面头前拢讲一个，拢讲真正真好、真水、真真咸妙，搁伫背后拢讲和平论断的话，那呢？这个人是敢是真生气啦？毋是啊，伊只是表面生气的，不过内面是久的垃圾。就像耶稣你讲到法利赛人的迄个7个在的其中一个在的是啥？就讲法利赛人将因的身体的分崩啊，外面啊擦甲真清气，不过内面啊拢是充满着腐的死人骨头。耶稣讲，迄就是法利赛人7个在的其中一个在。如果咱做一基督徒，嘛是安尼的时阵呢，咱嘛会爱面对着主耶稣基督所讲的迄个7个在的其中的一个在。如果咱表面上讲真好、真水，毋过伫人的背后就讲遐无好的话，对即个人面头前真客气，毋过伫伊后壁就讲啦，攻击伊的话、论断伊的话，安尼？咱就亲像耶稣所你讲迄个法利赛人7个在其中一个在。耶稣毋是嘛运用几个讲了一句话，耶稣伫讲啊，即个人互我咧坐倒，毋过伊的骹伫下面，伊倒骹咧看我。这就是无互主耶稣基督保护所洁净的。所以伫咱的圣经内面，互主耶稣基督所保护所洁净的人，伫提摩太后书所讲的迄个重点，所讲是伊是实际，毋是比较较，毋是讲迄个心内面，是迄个实际的行为，清气。
希望在无需要所讲迄个是迄个实际，无需要去到保护做洁净的迄个清气的心思意念甲行为。伫旧内面是通过央国的保护，才一些百姓对埃及出。毋可能，伫新约时候，咱每一个基督徒是应该通过耶稣基督保护，对迄个世上无好的环境、无好的的标准生活习惯，重新搁活出。迄才是一个上帝要找伊的。毋过今日，咱敢已经有真做一个清气了。这就是咱今日通过这段圣经来去想，这一些百姓因对埃及拄出来一段时间，因是清气，因为因看见上帝所行事，伊是清气。毋过到落尾，因为旷野拄着济艰难的生活环境的时，因都真侪误会大势，因为因开始看见迄个生活艰苦的时，因都袂堪的，因就开始伫遐来论断上帝、批评上帝。恭敬摩西，因拄出来时阵真清气啊！因的心虽然真清气，因为因伫埃及看见上帝所行迄个生活伫法老王亲像迄10个在的时阵，因感觉讲哦，我的上帝是真正真国我的上帝啊！所以因的心真正真欢喜啊！所以因真清气，因对上帝的心是真清气。毋过因看见世间的遐生活困难的时，因就无清气。今咱伫生活中敢嘛是共款。咱伫教会内面真清气，咱看见上帝伫我有得的是我真清气。毋过咧，等我透过看见外面的光景，看见家庭的一寡扰乱的代志时，咱的心就搁误会大势。毋过咧，咱有愿意互上帝洁净。圣经内面讲啊，我甲咱去讲一句真实在的话，讲人若无圣洁啊，是无办法见着上帝。一个人伊若无圣洁，伊是无办法去见到上帝。一个人伊若无圣洁，是无办法见到上帝。一个人伊若无圣洁，伊的祈祷实在无办法来到上帝面前。所以今咱伫上帝面头前，咱家己总讲真正真要义，你讲着行为的重要，爱有行为的，爱有真好的行为。咱基督教拢讲着信心，咱真正讲着行为，毋过咧。伫咱生活内面，行为嘛真重要。保罗所写的批信，拢是讲着信心的重要。毋过咧，伫耶稣的文道、雅各个彼得遐所所写的批信，拢是讲着行为重要。讲今咱做一个基督徒，咱真正真要爱将咱的行为来做甲更加好，来表明讲我的信心是真的，来表明讲我的信仰是纯全的。来表明讲，主耶稣基督保护有影伫我的心中来洁净我。啊，那安尼，这个人，这个纯全的人，上帝照办法来使用伊，上帝照办法使用。过来哦，第4个原则是啥？就是讲啊，这个上帝要使用的是因是这个人伊愿意伫上帝面头前来牺牲家己的。这个人伊若是上帝面头前愿意牺牲家己的时，上帝照可能来使用伊。咱来到上帝面头前，咱希望讲，我的欠缺会当得到上帝的帮助，我的欠缺会当得到上帝的帮助。毋过咧，保罗的批信讲了啥？讲伊是保障耶稣基督无够的苦，所受无够。这是保罗圣经所讲。咱拢希望讲，我的艰苦，我所受的苦，我无好处境，会当通过这个信仰来得到上帝的排解，对上帝的化解。毋过咧，咱敢有真好人愿意牺牲家己，来啊，互上帝找伊。今仔一个信徒，一般信徒是会当讲上帝求你来怜悯我，上帝啊求你来帮助我，互我一切的艰苦，我当得到你的排解，互我会当来一帆风顺啦。互我的事业会当风调雨顺，拢会使。会当像弥太宗教安尼讲啊，风调雨顺啊，国泰民安啊，拢会使。咱会当像安尼来祈祷，安尼来求，安尼祈祷是一般性。毋过咧，你若要上帝使用啦，就毋是安尼。若要上帝使用，若是讲你愿意来为主来牺牲家己，迄才是上帝要使用。
迄个上帝是，亲像阿伯来喊，上帝是咱愿意安尼树大大福分伫伊身上，是咱伊当诚做信心的后辈，因为上帝捌试验过伊，上帝想赐伊一个独生囝，上帝讲你会将你独生囝献伫，当做祭物献互上帝，伊就将以撒献互上帝。当然，上帝无可能互伊胎死的后生，毋过上帝是要通过这来试验伊。咱嘛看见新约迄个无底饼两尾鱼的迄个神话，是因为有一个囡仔点点将伊的无底饼两尾鱼通过温度交伫主耶稣基督手内，才看见迄个神。即个囡仔，伊摕将迄无底饼两尾鱼倒出来时阵，伊会感觉讲我无啊。我搞出我就无啊！我搞出我就无啊！毋过咧，等伊搞出来时阵，众人拢伫咧同在。咱看见迄个用迄个膏油来抹耶稣的迄个玛利亚，伊将迄个液做迄个管啊拍破，将迄个膏油抹入耶稣的身上。就迄个拍破，迄个膏油才抹入耶稣的身上。迄个香气才种人才去着。因为咱嘛是共款，咱敢有愿意像迄个玛利亚共款，将家己拍破，互咱内底迄个基督香味会当发出来，众人看会着、闻会着。咱有当时拢无爱拍破家己，咱有当时拢无爱拍破，无爱牺牲家己，结果咱无办法互众人看见咱的上。迄个囡仔无上无底边就尾现出来，搞出来时阵，众人有办法看见迄个形象。无，咱嘛看见讲，马来伫来种的时阵，也看见讲耶稣要进入耶路撒冷。众百姓从啥铺伫大路边，靠伫道路顶面，耶稣徛喺路仔，即要入耶路撒冷城。众百姓伫遐喊讲啊，好生咱归伫耶和华即个名名，归伫内面的子孙啊，迄落哈，王主名人是应该学落。大人伫遐来哈。学落，然后耶稣反正耶稣基督，毋过咧，伫迄个过程，拢无人去纪念迄个女仔囝的迄个主人。当耶稣叫两门徒去甲迄个主人讲，即个女仔是主要用，迄个女仔主人就互伊牵去。即个女仔主人甲我讲啥？圣经并无特别讲伊啥，伫圣经内面，咱特别看到伊啥？上帝咧生的，拢伊的名拢无记，真正拢无记。上帝生的，伊名拢无，拢圣经内面真拢无记。除了讲遐先知以外，其他上帝即生真济名拢无记，拢无记，拢无记伫圣经顶面，毋过敢有记伫上帝面前。迄个如果做人，伊名无记，毋过咧，伊愿意将家己奉献上。将伊所有献上，今日咱的服侍，咱的服侍，若无人看见咱的服侍，无人知影咱是咱咧做的时阵，咱敢愿意来服侍？咱的名若无互人知的时阵，咱敢有愿意服侍？你如果主人伊若将伊如果献落耶稣基督，甚至人无人毋知伊所做的善事，人毋知伊的名即件代志，伊嘛交伫上帝手内。我相信即个人，即个主人日后伫上帝面头前，伊啊会享受是大，因为是点安尼来将家己奉献给上帝来做。过来，一个上帝要做的人是一个啥物款的？就是讲，上帝要做的人是因拢看见迄个属灵的价值，因拢看见属灵的价值。当因看见迄个信仰的价值的时候，因才愿意将家己献上上帝采用啊。像摩西本来当做埃及王子啊，毋过伊无爱。摩西本来当伫旷野安静过伊晚年啊，80岁啊，过40年的样，会当安静过伊晚年啊。毋过咧，伊犹原受苦了，接受苦了，进入埃及。伊当过伊好日子啊，毋过伊是安怎愿意来受苦咧？伊是安怎愿意为着这百姓，愿意来受着这百姓的凌辱、侮辱？伊为了这百姓献上家己，我互这百姓来个侮辱，毋过伊是咱愿意安尼来做，
因为伊看见迄个上帝的价值，伊看见迄个信仰的价值，所以伊愿意咱来献上家己，互上帝来找伊。咱看见保罗讲啊，已经将万事拢放弃啊，将遐拢看作粪扫。保罗嘛讲啊，已经有袂记你后壁的，伊敢若讲着头前的标你啊，你努力你向前。保罗讲伊已经袂记你后壁，讲着头前的标你努力你向前你努力，是为着啥？是为着迄得着上帝对所得着遐所有免互伊的赏赐。今仔咱伫做每一件代志的时候，咱敢有看见迄个啊？迄个上帝要互咱的迄个上帝稳定，迄个看见上帝意义，迄个信仰意义。咱伫今生所付出的，免烦恼。今生所付出的，上帝了后100倍，搁较100倍，赏赐伫咱身上。耶稣嘛甲咱讲，咱若无为着伊的名，放弃着房屋，放弃着遐财产，放弃着爸母囝儿，咱是无办法来跟对伊。咱若是愿意安尼，反正咱得到100倍。所以今日咱伫上帝面头前，主动咱袂当互上帝来使用的，毋是咱所得到一切。主动咱袂当互上帝使用，毋是遐个咱所拥有的一切。主动咱袂当互上帝使用，是因为咱的心想要掠了遮物件。所以讲啊，咱无办法互上帝使用。咱感觉讲这较有价值，咱无看见讲顶面的搁较有价值。所以咱就无办法上帝使用。今咱伫上帝面头前，咱的定心过来想即个问题，过来来上帝要一人，上帝要使用是一个什么款的人？都是一个愿意的人，一个愿意的人，上帝照办法使用伊。一个讲较有才情的人，一个讲较有温顺的人，如果伊无办法，伊若无愿意，上帝敢有愿意，敢有办法使用伊？上帝是无办法使用伊的，除非伊愿意。对伊嘛，所以伫教会内面，咱要使用的人，咱要找用的人，咱要来邀请伊做同工的人，第一是讲伊要有愿意的心，伊要有愿意的心，咱来看伊有啥物款的恩赐，咱邀请伊对一个所在来服侍。有一个愿意心是上个要紧，一人伊真有恩赐，如果伊无愿意心，安尼敢有利，安尼并无帮助。就算勉强伊来，只是会破坏大事啊！一个有愿意心，才是上帝要使用。咱看见讲啊，有时咱讲，我愿意啊，不过上帝敢若嘛无你使用我啊。有时咱会想讲，我愿意啊，不过敢若嘛无，教会敢若嘛无你，嘛无甲我邀请，叫我来做啥物款服侍啊？一个人伊若愿意，上帝就用伊。就像讲啊，迄个日隆基下悬遐所记载迄个思念迄个文啊，伊当伊看见迄个以利沙的时阵，当以利沙定安尼出发去奔波路口的时阵，伊看见以利沙逐遍拢对伊门口行过时，伊就邀请以利沙，伊就准备一间厝，一个房间，搁伫迄个房间放一个床铺，放椅啊、桌啊，搁一个平台，邀请以利沙若经过时，就伫遐休困，伫遐住，伊会甲伊服侍。这个妇人人敢真理？这个妇人人敢有因为服侍以利沙有得到啥物款的好处，有得到啥物款的表扬？无，因为伊知影以利沙是上帝的奴仆，伊听上帝，所以讲伊愿意来安尼来款待以利沙。伊找到机会，伊就来服侍主，通过帮助以利沙来表明讲伊服侍上帝。咱看见耶稣的时代。有真侪富人人用了因家己的金钱来帮助耶稣甲门徒，因传福音的事工。伫迄个时代也无教会的组织咯。这富人人因甲门徒，因无门徒，因敢有啥物款的积分嘛无？是咱因愿意，因看见迄个需要，因看见迄个需要，因就无讲话，我家己并无啥物款的积分，因就家己愿意掠来做，因为因听主。因听主，一个人听主，自然会看见需要伫啥物所在；一个人是听教会，伊自然看见知影讲教会伫啥物款的所在有需要伊。所以今日，咱伫上帝面头前，啥物人才是上帝要使用的？其实咱每一个上帝拢愿意要使用咱，只是看咱有愿意，只是看咱有愿意。
彼只女仔囝，连彼只女仔囝耶稣都把来遐找应你，我讲一摆。彼只女仔囝会当和耶稣做伙进入耶路撒冷城，大家伫遐来欢迎耶稣基督。毋过彼只女仔囝，伊嘛伫遐分享耶稣基督的应许，甲掌声。伫遐分享耶稣基督的欢喜。啊，安尼，如果咱若愿意互上帝找用的时，咱嘛是共款。